台湾一名68岁姓刘的老翁，用交友 App 相约一名18岁的女学生到酒店进行性交易，点知激情约三分钟，刘翁面色突然大变，倒在女学生身上，疑似马上疯，女学生当场吓呆，向刘翁泼水和拍打，都叫不醒对方，随即抄下刘翁身上是不是有药物，点知只是找到壮阳药，于是报案求助，但是刘翁送院急救，最终不治。